北京晴零下11到零下1摄氏度，哈尔滨多云零下18到零下11度，长春阵雪转多云零下19到零下13度，沈阳晴零下15到零下7度，天津晴零下10到零下2度。看我。呼和浩特晴零姐，下19到你怕零下9鬼吧度。我同你讲吧，我希望我市场旁边不是有个水塔呀？可你那有点水贵，学堂里的人都到那里穿的，他个指甲588长，一到脚垫的，砰，他就要出来抓人的。我好像真的没有看到过哎，好不狠的啦！其实是我在学堂里穿的，爸喊得要死，但其实么子都没得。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是真的，当时晚班上也有人在那里穿。姐，你在偷听么的哦？感觉有股玫瑰的香味耶，好好闻哦。那是暗夜五虎说爽，我好喜欢在嵌玫瑰与姜糖的味道。淡淡的玫瑰味里加入粉红胡椒的清甜，后调还有木质香的温暖，闻起来甜而不腻。你撒看看咯，涂在手上很好推开，乳霜质地很滋润，吸收快，一点都不黏腻。像你手上脱皮、长倒刺、尖刺处也可以变得软软嫩嫩。9点到啊，要卸单呐。嘎，我写不错，你帮我干下的以前的故事呗。好，不能干完了就写啊。好久以前呐，过3年追夫人嘎，点灯呀没到屋里，牙白喜啊，娘子没到屋里看屋。咚咚，小软儿，开门呐！我姐姐一听呐，那不是我你嘎的声音呐，我姐姐就把门打开了。到半夜时的，姐姐啊，只听见他嘎嘎的起嘎呼，就在那里问：嘎，你到底起么的呀？他嘎嘎讲的啊，老娃儿，我到你起哪叫老婆？我姐姐听到了钱不过啊，就问了他要啊，他嘎嘎就给了一块他。我姐姐哪是个老婆啊，好像感觉不得劲呐，为么的还有水耶？他仔细一看呐，那个手的那里是他妹儿的手指纹啊。阿姨，这个比你编的那个还要恐怖。大亏写的啊，再不写啊，我娘就要过来敲门的啊，2个都把别个盖好啊，我搞得感冒的。姐。